就是说师傅说有的人的名字太大，人受不住反而不好，比如您说有的人能承受住比较大的名字，那是不是说明这个人有比较有能量，而这个能量是怎么来的呢？请师傅开始一下。这个能量嘛，就是他前世的根基啊。根基啊、哦、你比方说有些很伟大的人、嗯、对不对啊，嗯啊嗯，他叫啊路易三世、路易二世、路易啊五世，他只要叫到路易了，就说明他们家族里面有这个能量，对不对？嗯嗯，对不对？就像皇上一样的呀，明白了吧？他有这个能量，所以他用了这个路易，那么他就会成为一代皇上啊，一代皇帝啊，对不对啊？道理都是一样，一个人很容易的，比方说你现在在广州。啊，姓叫孙中山的人多得很呐、啊。对对对。那么你有几个孙中山能够像孙中山一样了、啊，对不对啊？是的。啊，那你说你从小生出来个孩子，你叫他姓孙的，他叫你叫他孙中山，啊，对不对啊？没用的、啊，对对对，他出不来的，他这个压死他了，因为他没有孙中山这个命啊。对对对。他成不了国父啊，对不对啊？他成不了这个一代伟人呐、啊，所以没办法。对对对对对。啊、哦，他这个就是承受着这种名字，就是师父说的，就是来于他前世的根基。对啊，是这样，师父是吧？对啊，你比方说，你生出来一个皇帝，嗯、比方说，比方说溥仪啊，对不对啊？或者前、嗯，或者前面这个，比方说康熙啊，他这个字号一上来，他很厉害了，这个字号，这个字号一上去。那么他就承受了皇帝的命了呀，那么你弄个小孩子生出来也叫康熙、哦、他只能去吃康了那师傅、嗯、你比如康熙这两个字他们也是找人看吗？是也是找专业的人看吗？还是他排家谱的？有的排家谱的，排家谱啊、哦、排家谱也有啊、嗯。他出生在他皇族之家，他就有他的福气啊。天上下、啊、他的确他天上下来的，他就投到这种皇族家里呀、啊，啊，就是这样。对对，啊、他有真的是他有贵气，他有贵气，嗯，贵气啊，真的是那样。对对对，你生在非洲和出生在这种皇家贵族的家庭，哦、就是这个人的命运就是不一样。哦、你我见过，我在国际那个联合国见过很多。那个黑人，黑人就是在联合国坐的位置很大的。嗯，他们那些人出来那个样子讲话，虽然他们是黑人，但是非常受人尊敬，就是说非常有贵气。结果跟他一问下来，人家就是生在那个非洲国家那种皇室里面的。你看，哦，啊，讲话文质彬彬，眼睛看着你笑嘻嘻的。然后讲话考虑问题那种思维、嗯、那种气质、嗯、哎呀你根本不会觉得他是个黑人的。嗯 嗯, 嗯、啊、这个人的素质和档次、哦、啊不一样的、啊、到底不一样的没办法对不对啊。师父有时候开玩笑，对对对，我跟我身边几个孩子这几个秘书一起出去的时候、嗯、我是开玩笑，我说那他，我假装问问边上的，我说那他是我老板呢，人家就哈哈哈大笑，哈哈哈相信的，要看那些气质的人，对对对对对对，对不对啊？我说那我们对对对对，这是我们台长，我说人家马上在边上笑的嘞，因为人家不认识我的，人家笑的，人家就看你样子嘛，就看看像不像台长了。是的，是的，是的，嗯，是吧？嗯，好，谢谢师傅慈悲开示，嗯。